现在最重要的可能不只是加薪，还有年金改革这个黑洞到底有多大呢？因为这个年金如果再不处理下去，可能台湾要破产了。我们来看到，现在在军公教还有劳保的部分，预计破产的时间最靠近的就是军保，恐怕在3年内就会面临破产的危机。在公保、教保以及劳保的部分呢，也是在20年之内都会陆续出现破产的危机。而且，如果台湾的财政一旦破产的话，那么现在可能以为自己退休之后可以拿到保险，通通化为一场空，这是多么可怕的一件事！而且我们可以注意到，现在台湾国家总负债是24兆，那么军公教的退抚基金就占了8.3兆，等于是所有国债的1/3，非常的严重。当然，马总统也知道年金改革是势必要做的，在2012年就推了年金改革方案。那么当下也马上大刀阔斧的创立了年金改革的办公室，是由江宜桦还有毛治国就是分别来担纲这个首领。但是呢，毛治国担任这个年金改革办公室的主要人物的时候，他有高达1年半的时间完全没有开过会耶。结果仔细一查之下才发现，原来这个办公室在半年前已经悄悄的解散了。现在他们的说法是，这个法案已经送到了立法院，所以已经完成阶段性任务，当然就解散。但是法案送进立法院，修法完成了吗？执行了吗？能够这么不负责任吗？来，文嘉，现在这件事情，难道你改革玩假的是来骗选票？你不要问我，我比你更恐怖。我们都是领薪水的中产阶级。全世界的所有的社会经济学家都有个共同的研究，就是说没有保障的恐惧是后工业民主国家最严重的传染病。是没有保障的恐惧。台湾这个传染病绝对比禽流感更严重。可是我们的国民党跟民进党重视这个问题吗？他们选举一到，就各自为各自的什么选举动员族群在做什么福利的增加。对，都没有想到这个岌岌可危的民主共和国的基础，早就被集体掏空了。我来补充前面大家讲那个派遣制。是。派遣制是今天对台湾劳工最严重的剥削，但是这个派遣制竟然是由号称有左派价值信念的民进党执政的时候所开放的。有右派信念的国民党没有办法解决派遣制，是他的无能。但是号称跟劳工站在一起的左派民进党开放劳工派遣制，是他最严重的背德，是一起谴责，而且我觉得谴责民进党更多。整个民进党在这个制度要开放的时候，只有2个人站出来帮他最重要的选票基础的那些广大的劳工讲话，一个叫简习街，一个叫汪荣章。这2个人之外，整个党集体沉默，集体出卖劳工。这是我对这个党最不能原谅的地方。所以说，如果真的要帮台湾的劳工、帮军公教做事的话，拜托，这个问题是更严重的。刚刚上话所讲到的这个年金的破产问题，但是明佑，当媒体不再关注的时候，他就悄悄的关门大吉了，这是哪招？我觉得这违背了马总统的意志，因为当年马总统说要一个务实改革方案，结果你江宜桦一走，你这个改革小组也不见了。当初动员了国发会啦、国防部啦、劳动部啦、教育局啦、教育部人事总局，全部派遣到里面成立一个小组，然后用了一个年金改革草案送到立法院。这时候立法院到今天为止还在互踢皮球。我要讲，你要谈公务人员加薪这一个黑洞，先把它补起来吧。因为你包括18%的改革方案都还躺，所以我认为说，今天民进党也逃避不了责任，这个我赞成。是为什么？因为你没有督促这个草案能不能进行朝野协商。是。你把它推给国民党，说你国民党不协商，那你国民党在这时候又要跟人家谈公务人员加薪，而且你这个年金改革你不敢碰，这对台湾来讲是国库上大的黑洞。是，你要想，现在的年轻人叫做穷世代，如果再继续这样恶化下去，就是中年世代也是穷世代。是，所以我们现在年轻人一个月领22K，要去养退休的56K， 是，各位，这是世代公平吗？是，这是我们要的吗？所以你在跟人家谈公务人员加薪，拜托一下，你年金改革方案赶快在立法院赶快审议通过吧。来，吴委员，那这个问题要不要处理嘛？好，我来跟大家讲一下哈，讲的就是当时
来提出年金改革，军公教劳保年金改革一并来解决。对，当时是有一些说法，就是说赶快有一些面临到破产的这个危机哈。但是事实上，我认为这种劳保年金或者是军公教的保险年金的这种破产问题没有那么迫切。我个人的看法，理由是什么？如果以劳保来讲，它跟商业保险不同啊。他收了之后，只要有人缴钱，有人退休，有人缴，人退休，有人缴，有人退休，这不会倒的。是。那如果是商业保险，它才必须要有一些提存一些钱在那个地方。是。我记得我在上研究所的时候，是政大的老师来告诉我，他说啊，他以前啊在看过那个资料，他说20年前他说劳保会倒，